就是开不了口让他知道。哎呀，福哥，怎么又是情情爱爱的歌哦？那么伤心的吗？哎呀，你不明白啦，当年啊，我是多情王子啊，好多女仔啊为着我死噶，你知不知？哇，福哥，原来那么多女孩子为你去死啊！你那么坏的，真的是，哎呀，哎呀，唔明系衰啊，系佢哋啊，叫我再沉淀佢哋咧，要撕俾我睇啊！切，我以你那么大魅力，原来是这样为你去死啊！咁你问我做咩事啊？哦，对了，福哥，今天我家人想吃点点心，但是那边老板娘呢又说白话哦，我非听又不会讲，你帮我去叫一下她了好不好？哇，食炭么？中意食点心么？咁你中意食咩嘢啊？我要吃虾饺，还有凤爪，还有肠粉，你帮我叫一下了，福哥。哦，你长得好意思啫嘛，交俾我啊。喂，老板娘啊，你嗰度咧有冇肠粉啊？咩啊？咩有冇面肠衰啊？意思啊？系有冇肠粉啊？即系因为隔嗰啲咧？系啊系啊，肠粉啊，睇下。仲有啊，老板娘，你嗰度咧有冇嗨狗啊？嗨狗啊，即系咧中间咧要下工嗰只咧，仲有好多汁噶，嗰啲咪嗨狗咯。哦哦，系系系系，咁有冇凤爪啦？凤爪啊，唔系鸡爪啊，阴公啊，鸡爪你点送嚟啊？唉，我吹过你啊，快啲送嚟啦，系咁啦。哦，福哥，原来那个虾饺就是海搞的意思啊，白话是这样说的。哎呀，咪系咯，嗰只老板娘啊，讲嗰啲白话同系冇得比噶，你知唔知啊？行咯。